6612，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二段345号。蔬食好主意，美味有创意。各位菩萨，阿弥陀佛。欢迎收看今天的蔬食好主意。吃素究竟有什么好处呢？好处有很多很多。当你自己开始吃素之后啊，便能体会到吃素的好处。从吃荤改成吃素，就等于是转换了一个新的环境而已。起初不大习惯，但不要多久，你就发现了素食的料理多变化和美味之后啊，每餐所想吃的，该吃什么好吃的素食呢？该怎么做出美味的料理呢？那接下来我为大家介绍什么好吃的佳肴呢？让我们一起来欣赏今天的精彩节目。大家好。大家说吃素会不够营养，不够健康啊！现在我要为各位介绍，这个就是有补气补身体的作用。好，这叫什么呢？叫做食前大补中。好，来看看食材有哪些，看这里。好，我们从这边先看好了。这个是巴西蘑菇，好，巴西蘑菇、莲子、腰果，啊，这个是山药，这个叫素儿，好，素儿。啊，这个是牛蒡。姜，好，再来这个是素鸡，好，那这些是食材，你用你想要的食材也可以。那再来看看我们这边最主题的是食前，这个就是中药行买的食前，有十种，有四物，好，那有，好，比如说八珍，再加两味变食前，所以是非常好的药材。其实你懒得熬的话，可以买这种的。这种是熬好的一种那个食前大补汤，买这种回来呢，不管男生女生，大家都很实用。好，这种的就可以，就不用那么花时间去熬了。好，那再配料在这里哈，一点盐，一点香菇粉，还有麻油，最重要的这个是黑麦汁，这些炖起来食前大补汤非常棒，食材通通在这里。接下来我们一样请我们的张师兄来示范这一道大补汤。大补汤，是因为啊，你有感觉我啊，咱惊做遐多啊，吃素的人容易身体也比较会比较好，然后惊身体无够好啦哈，所以我们的吃那个大补汤也非常的棒。那一般吃素当然有几个，有当然也较寒呐，嘿啦，那些蔬菜水果，对，看练一挂哈，先爆香哈，爆姜把它先爆一下，看练哈，用麻油加一点，对。通常大补汤哈是无人咧掺麻油啦，但是因为我们是要炖的哈，对，用一点麻油姜是比较好，对，去寒，比较去寒哈，也不用太多哈，好，还先把它爆香麻油一下。啊，其实哈，素食哈，你若讲啊，咱若不爱安尼炖足费气的哈，我们就买现成的这几包来，放在杯子里面，热水加下去。男生女生都爱加的，不是干那女生的加的，来，
男生嘛就爱补一下元气，男生爱补一下元气，所以啊，有人讲我以前嘛唔知就啊，我这关年纪也变补啦，结果是错的。其实每一个人啊，我到今年的冬天，我才发现，哎，原来干嘛就练那种暗器骨，干嘛就练了。后来我人家跟我讲，你要吃一点这种十全大补，补补气。平常这样喝吗？对啊，很简单。要温吗？你得我跟你讲。王杰笑脸，你看不对。你根本顾不好，你将来你就知道。安尼是是是，阿姐说的是。哦，不听老人言啊。吃亏在眼前。对，所以你就买来这么简单，放在杯子里面，热水加下去，嗯哼，让它温一下就好了。好。啊，最重要哈，鸡胸大补汤有真空包装哈，可以放个半年没问题。啊，就很简单，你买来就可以打落安尼就足好的哈。啊，你两边你要煮任何东西，也可以将它当做那个食前的炖。但是真正你有时间的话，还是买药材来自己慢慢。当然最好了，最好了哈。啊，但是我是觉得现在上班族大家都很忙哈，啊，我们就买，像我有时候买很多包回来放。一般顶尖哈，大概需要一点点时间哦，让它的。药材，如果弄新鲜的药材，对对，让它能够试出来它的那个原料哈，那味的那个各种的哈出来，这个最好，这个是对，这样要炖的话，而且人家说其实哈，这种牛蒡要炖的话哈，最好还是把它炸一下，让它比较结实。像很多人我们做年菜做什么，我都是牛蒡先把它。切好炸一下，今天就不用了哈，不用，今天不用，可以，哎，这个炸不炸都可以，只是说我们这样讲。啊，你哪里买牛蒡？哎，注意牛蒡哈，因为哈，有的是较茶的，讲伊迄个纤维质较济，对，哎，注意，哎，算的时阵哈，要注意一下。来，可以的，这做法都很简单，只要你把全部的食材通通放进去，放在电锅里面炖出来就有够赞的，哎。再要切搞外脑去，对，这个是山药啊，你用台湾的山药也可以，不一定什么山药啊。啊，我讲我用那种啥，那个秋菊，哦，那也不错，素食也不错，太好吃了啊，素食也不错，要不要这个再加一点点？好，再加一点点。我看好像不是很多。哎，大姐没事哈，我跟你做菜啊，你就是不惜成本的。不是，因为我想说，第一个最重要的食材嘛，哈，你要好吃的食材就不要，啊，就说啊，成本多少哈，来，这也可以放下去的，在自己家里哈。哎，对对对，哇，这个腰果子很棒，很健康的东西。好，然后再来，大心蘑菇，把心蘑菇放下去，其实不用几颗了，对，都把它放了，六颗，多放几颗吧。你看又来了。对，因为巴西蘑菇很贵的呢，没关系，没关系啦。因为要好吃的东西哈，也不要小气。其实巴西蘑菇我们台湾好有，是一个新鲜的，对，也可以买新鲜的，不是，不过因为它有季节性，切厚一点，因为炖的东西不能切太薄片，哎，对对，要切大厚片一点，要炖的东西太薄片，那我们在餐厅好像会比较成本考量。我们这里不是教餐厅的老板，餐厅的老板很聪明，像你这个，我们是教家庭主妇，家庭主妇大家做煮吃哈，煮出好东西的话，我想哈，成本比较考虑。家里没关系的，家里反正这个吃的开心最重要。好，我看这样差不多了。好，这样好够了，差不多了，要太多的话哈。但如果是一般在家里做，要把这一个，如果是你弄那个炖锅，真正的药膳的去熬的话，哈，就是要先熬汤底了，哈，你要熬这个大概一个小时，哈，那个汤汁出来，哈。啊，有人说整包去熬，整包去熬的话，有个缺点就是说，它里面的那个比较不容易释出来，因为一包有没有不包起来的话，哈，比较不容易释出它的哈。这个味道啦，哈，记得一定要用电锅哈，嗨，电锅调。那我们先要加一点点的调味哈，好，加一点点调味，这应该一包就好，一包就好，然后加一点的黑麦汁，黑麦汁也是非常棒的东西哦，好，黑麦汁非常棒的东西哈，让它的味道很特别，这样就好了哈，好，可以的，好，
这样炖出来的东西啊，非常不一样。很简单。有简单不？开始就简单的啦，但是有去做才知影简单啦，啊无去做听听拢唔知说到底哈多简单、多困难。真的不错，就是其实药材哈、啊那一般来讲，刚刚我们师姐讲就是买这个，一般大概有一些已经把它变成这个药包，已经炖好了，省时哈、那如果是在家里有时间弄药材，或是有买，因为中药行那边包一包哎。有也无啦，可以稍微炖也没有问题。啊，假如你可以炖一次，你就可以分人，你可以再找一个瓶子装起来啊，你就可以吃好几次啊，放在冷冻也可以啊，你随时要吃大补汤都有。所以这个是对，不只是女生哦，男孩子也可以，男生、老人哈、老少咸宜都可以，非常好哈。好哈，那我们假如说，哎，咱今日要请人客对不对？咱来炖一瓮。我给它煮一下，给它放在里面，炖锅里面，给它用保鲜膜给它封起来。嗯哼，放在电锅顶，那个汤汁真的是很棒。很棒哦。嘿，好不好？大家都看有哈，会晓的哈，没问题的。莫把门头按了。哎，完全没关系。等你看。啊，有人搁加一罐什么黄耳？嗯，黄耳、高档食材。哎，那个都非常棒的。啊，你买啥？嘿，这嘛茯苓。茯苓应该来得是有啊，之前来得唔在有，我注意给看。所以中药可以做出非常好的补身体的东西哈，大家哈，花一点小小的时间去了解，你会对素食产生了很大的兴趣。很多的变化，嘿，它的吃的其实它有很多营养分，对，不会像早期人跟阿甲瘦系列的啊。哎，对，善哥。善哥不办，不会的，不可能。然后面黄肌瘦，不可能。之前我们以前吃素啊，因为十几岁嘛，哎，厝人话欢乐咧，讲啊，这等你大汉啊，食这吼，唔知安那咧，我，其实，证明还不会，对，不会，绝对不会，啊，你会使搁掺几粒啊红枣落去啦，啊，叫你啊掺几粒红枣啦，枸杞啦，掺枸杞来，对，红枣、红枣、枸杞拢会使啦，哈。还很贵的，卖都可以。所以现代的树跟以前真的不一样，不一样，太不一样了。那它的变化啦，还有它食材的取得，跟现在料理的一个健康的方向的一个进步哈，都是跟以前会有完全不一样，完全不一样。因为哈，我感觉作者和平拢停留在早期阿妈咧食菜，对哦，就是真正菜脯导入啦、腌制类的东西多。啊，当然真的是没有营养。真的，我想到那时候的人真的是好伟大，为了要吃素就吃这么简单的哈，伊嘛拢无改进一个，还是讲无迄条一个的。好，哇，这个。还差一点点不够用，没关系，汤再把它加下去。好，来，没关系，来多一点汤。好，哎，这个本来是要加一瓶的，这个多跟少无啥要紧，我们来加到瓶哈，来，非常的健康，非常的健康。这个大手笔啊！不是啊，你要做，我讲这个店足够大啦，你安尼你要为准啦哈，因为这个哦，你看看这个可以吃十几个人哈。大家吃有够的，哎，非常棒啊！你可以加一些黄帝豆，加一个黄帝豆嘛，非常的好。哎，加一个黄帝豆，所以可以入在药膳里面的新鲜的蔬菜蛮多的。对对对，来这边还有把这些红掌黑的放进去。好，哎，好，对不对？好，等一下，我来放吧。哎，好，还要放吗？就有准备的嘛。好，准备多放一点。那个食材，哎，对对对，哎，放下去。好 ，OK。好，结果很棒的。这个这一锅的食前药膳中啊，这样的话就拿去好，这个炖一个小时哦，就赞。放在电锅慢慢炖，那如果没有电锅，其实可以隔水炖也可以。对，有空的话大家一起来做做看。好，十全大补粥，食材巴西蘑菇、莲子、腰果、山药、素鹅、牛蒡、姜、素鸡，调味料十全、中药、盐、鲜菇粉、麻油、黑麦汁。做法：一、
将切成薄片，用麻油起油锅爆香。二，加入高汤，将牛蒡去皮切片，山药去皮切块，和莲子腰果一同放入熬煮。三，再加入巴西蘑菇，将素鸡素鹅切块一同放入熬煮。四，加一至两匙盐，少许鲜菇粉和半瓶黑麦汁调味，即可起锅食用。大家好，接下来要为各位介绍的另一道菜也是非常的好做又特殊哈、哦，这个叫做焗烤洋芋啊、哦，也就是马铃薯的意思啊、哦。这些有哪些材料呢？我们看这里啊，这个是啊、哦、马铃薯，也就是洋芋啊、哦，这个是那个起司丝啊，起司丝，这紫高丽菜、美生菜啊、哦，这无蛋沙拉、腰果处理过的腰果。然后这个是红萝卜，这些是全部的材料都在这里。那哪一些调味料呢？在这里啊，这个是鲜菇粉，然后是意大利香料，然后一点盐，这样就 OK 了。这些做出了一个非常棒的啊，这个啊中西合并的一道菜。张师兄，全腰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嗨，大家阿弥陀佛。每天哈，这个另一个活法很棒哈，好，所以有菩萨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大家多念佛，对，好，好，那对，念一句佛号实在是足好的，内容实在是足多的，大家要了解，就是学佛，我就会觉得非常的有意义。好，来，我们今天要从这个这一道那个焗烤洋芋，好。真的很棒，很好吃。那今天就很简单，没挡着啊。那马铃薯要蒸一下，啊，马铃薯啊，那你吹好啊啦，吹好，对对对对对。哈，啊，马铃薯要先蒸熟。好，那我们先从这边开始，好，把那个盘子拿过来。好，来，我们要把要底的这些蔬菜啊，先切丝，对，冰镇一下哈，一定要。因为这个切丝啊，因为我们没有这些没有再煮过，所以切丝是越细越好，好、哦、越细越好哈、哦，不用很多了，那就够了哈，好、哦、越细越好，因为我们这个不再煮了，所以太大条的话哈，小孩有时候也不喜欢吃。不喜欢吃，对。哇，听你的豆香的滋味，刚好吃好啊。差不多，你们冰箱他就在煮。这是美生菜啊。美生菜非常的棒，这是做生菜沙拉的美生菜，这应该够了。可以，不用够了，够了。好，这是搭配颜色，待会我们对对对对焗烤的哈，把它焗好之后放在这个新鲜的蔬菜上面，吃起来又有脆度，很棒，有一个高效素。嘿，这一道菜是前几天我们一起开会的时候吃到，说你就我们这次就教这个，好，没问题。我们马上看了就说要教这个，所以马上拿来现吃现。现焗现卖，哎，那个切丝就让它冰镇一下，哎，冰镇一下就很棒哈。来，这个是切越细越好，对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把它切成这样子，才不会很长嘛。太棒了，这个切美生菜平常就不用煮了，就不用煮就可以了哈，就可以生吃了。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好生食的那个食物。那这个菜有个好处，种这个菜哈都不会长蚊虫。都不会长黄，免坑迄个，嘿，拢免坑农药，拢免坑啥，拢袂生虫，绝对免惊伊生虫。真的，我说哦，这个实在是太棒了，所以吃这个我最安心。对，我这是我不晓得原理，我知道说这个就是不会长虫，因为我有种过。你这有种过啊？有啊，以前我非常喜欢种菜，种这些，但是每次种了就，觉得很没有成就感，因为都被虫吃光光。对。
唔过我就用讲了，他说：“哎，这边给你吃，这边给我吃。”有分了、啊。慢慢的把虫抓到那边去啊、哦！拜托拜托，哎、欸，好像还有几个可以让我吃的。不过、嗯、还是要支持一下那个鸡笼业哈。对，真的是很辛苦。对，嗯、那个就少一点啊。这像紫色高丽，这也是，这个也是哈、哦，那个就是生菜沙拉的一种。嗯，对。哎，非常细就可以了哈。这个最主要是最主要一第一个营养，第二个搭配颜色都很棒，对哈，就搭配一下颜色。其实我们在食物的那个原理里面，其实一般的话，你蔬菜水果大概含有很多的高的那个酵素，嗯，那有一些会提倡说偶尔要吃一些生食的，嗯，哦，吃到它高酵素，对对对，因为大部分很多的酵素呢。你差不多拿五十多以上的开始慢慢慢慢会减少，有，但有时候我们要吃一些生吃的，又很担心有农药的残留，对不对？大家说，哎、欸，我们明明知道这种的虫都不爱吃的，哎、欸，你吃的会比较安心。好，可以啊，把筷子拿过来，我来弄这个啊。好，筷子好，搅一下哈。好，那我来排盘，你就可以做那个第二个哈。好，准备要来做我们的马铃薯。对，马铃薯哈，因为这个是生的，我们现在有弄一些好的马铃薯，已经哈，这个蒸熟的马铃薯拿过来。好，嗯，好，你在家里可以放在电锅里面蒸熟哈。我们把这个马铃薯呢，我先切成小块。我这个已经吹一个出去，我再倒一倒就好。好，这样子，我是想说已经冷掉了，会不会？然后我要加一点点的。今天也是另外一个很棒的，就是腰果。腰果，对，已经的腰果已经处理过了，对，哈，已经有烘干过的腰果，嗯，很棒。把它切成末，嗯，拍一下，把它切成末，或是你不用很末啦，就是碎片。碎片，然后那边加卡颗粒龟裂，哎，马西，哈哈，不过切一下好了啦，比较均衡，均匀的。看起来这个生菜就非常的艳丽、okay 跟那个马铃放在一起。哎，对，待会我们加几个，我们要加我们的，这是无蛋的沙，无蛋沙拉，无蛋沙拉，要把它倒一下哈、然后我要加一点点的，这个是意大利的香料，意大利香料，加一点点的盐巴，对。盐巴，一点点的香菇粉，原先是甜的，可以加一点点，对，不用糖，因为无蛋沙已经有了。对对哈，我这个就把它排盘，你看我这边帮你排盘，我们两个合作无间，好，合作无间，好，这样对，很简单，这样倒一倒，把它放下去，再大一点，对。我觉得这个在那一天吃起来就觉得口感很好，很好哈，而且又。我未歹做啦，哈！你要教人做，教功夫足多，人无来，无在的有人做哈，这个是很不好的。就是要在家里好做的，对，好做，而且材料容易取得。啊、这个是属于比较它西餐的一个做法了。不过讲，我们其实吃素哈，很多的都可以尝试看看哈。变化慢了哈。是西餐啊，就该综合体嘛，对。下面刚刚好讲是中西合并嘛，也是。那这个味道调出来了哈，里面有核果，很多这个健康的料理哈。那有的喜欢，如果吃奶的话，加一点点奶水也可以嘛。那我们今天是没有弄奶了哈，是纯属无蛋。好 ，OK 了哈。OK 了。嗯。那我们待会准备要放起司下去烤。来。要用一个烤盘，好，来，嘿嘿嘿，好，来，把它抹平，这些就还不把它全部放了，好，全部都放了，好了，全部都放了。你可以弄一个东西去烤。你可以用你可以用随便你自己家的盘子造型，都可以，你要什么样的造型也可以哈。真的，再加一点那个鲜奶，这样鲜奶会更好吃。好，来，轻轻的，开胃蛋，轻轻的，别晒，爱洗。这样弄完了，味道里面有了，我们在上面再撒上。其实呢，准备要进
烤箱烤一下，烤大概十到十二分钟，让起始哈，对，融化，融化，然后呈金黄色，好，啊，这样就很棒，嗯。起司，这起司已经放太久，有点融化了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本来就要融化的。啊，这边全部把它放下去好了，那烤起来会比较漂亮。好，这个进烤箱烤个大概十二分钟了哈。你一边烤边看，来看一下，金黄色的，看那个火大小啊，你不要弄那个三百度，可能五分钟就。对，一般都是大概两百上下，两百上下，两百二两百三左右还无所谓的哈。好，那就我们没，因为这边现场哈烤箱比较不方便，所以呢，我们张师兄呢用他的哈这个常常在使用的日式的那个烤法，让他也就这样，这样直接烤，其实这样是没有毒的，因为它已经有燃烧掉的，没有关系。这个比较快，金黄色哈。哎，这个比较快，像你做很多咖啡焦糖咖啡，也有这种。马上按那走啊，焦糖撒在咖啡上面就直接烤。不过正确是要放烤箱里面，对，它比较均匀，对，它里面的香气。哎，现在都是用这样输就 OK 了哈，所以这是简易型的啦。好，因为那个里面的我们的马铃薯啊跟香草、像意大利香料，这个其实本来就可以。对，冷的也可以吃，对，这个这样是很快的，对，但是因为你本来那个都已经有那个马铃薯都已经有那个蒸过熟的哈，才用这样才可以的，OK， 非常的容易哈，非常的马上都快要焦了，快要焦了，这个，所以你看我们做这个是属于比较意式的哈。对，其实素食你做日式的、意式的什么国家通通可以，只是材料不一样而已嘛，其他都 OK 嘛。哦，这样大，看起来就不错。哦，这个已经烤到那个香味已经都跑出来了，看这灰糖很香很香的起司味了。哦，这很棒。但是烤的还是会颜色比较漂亮，它能漂亮一点。哎，因为它是用它着色，整体均匀的会颜色比较漂亮。对，均匀的颜色比较，这样烤的用这样比较颜色会比较差了一点点，但是还是 OK。就是很简单，你就放烤箱。对，放烤箱烤个20分钟就非常棒了啦。好，应该差不多了哦。香气已经非常的，已经都出来了。多了 ，OK， 好，大家看看，你家有没有这个道具？没有，放烤箱。这好像是行业的主管。我那个厨房哦，想一些方法 Q， 因为有时候它不一定要进烤，有的是在上面要着色的。对，它不得不用这样做哈，这样很棒，这样比较快啦。哇塞，对，那应该差不多了吧？差不多了。哎，虽然没有那么金黄，有难免有高凸不平的地方，会有一点带有一点黑色，但是没有关系。好，OK 的。好，我们轻轻的用那个铲子，是不是？好，用那个铲子，来，轻。最好是弄平的啦，哈。对，平的才不会有问题。好，对。慢慢弄。对，把它放在上面。哦，这个是一个很棒的焗烤家哈，焗烤家那个蟹，这个生菜沙拉、非常棒的焗烤沙拉。那烤完就是放在那，放在吃生菜也吃这个，哎，对，这样搭配花出来是非常棒的一道菜。好，这个叫焗烤啊，这个洋芋马铃薯两个名词，我一下也想不出来。好，谢谢各位，欢迎试试看。焗烤洋芋，食材：马铃薯、起司丝、紫高丽菜、美生菜、无蛋沙拉、腰果、红萝卜。调味料：鲜菇粉、意大利香料、盐。做法：一，
将胡萝卜、美生菜和紫高丽菜切丝放入碗中冰镇备用。二，马铃薯蒸软后放在碗中备用。三，将腰果切成末放入二碗中，再加入无蛋沙拉一至两匙意大利香料，少许盐、香菇粉调味，用汤匙搅拌均匀。四，将搅。